国姓乡九份里山是梅仔重要的产地。虽然讲小梅区的梅花大爆发，但是去年立冬一直到今年开春，国姓乡的降雨量是真少。目前梅仔的结果率无好，大约只有三成左右。假使讲天公伯啊，佫无落雨，恐惊会造成大量的落果。今年的产量大约会只剩两成，因此国姓乡公所前往来会勘了解状况。为定年十月开始，直到今年的开春，差不多有半年无雨水。国姓乡九份二山的梅树为着生存，然后一个月开花，但是结果率真歹。拢无落雨，按这梅啊，拢影响足大。按答应年拢生真好，按今年煞实在拢种啊，到头都无一成，生无一成。今年安尼花毋是开真旺。今年开花有开，不过就是较细蕊，树顶都花都已经捡日头晒干去啊。哦，所以结果就嘛袂大粒。今年梅啊，就是吼，进前拢无雨啦，开花开是开真高啦，无雨梅啊长伤大吼，那像咱人营养无够。就结果结袂起来啦，看嘛，讲开啊高的条件高咯，结果老了了哩，对。即摆这样调一半了嘛是会阁老啦，嘛毋是安尼拢起来啊。这半年来，国姓乡的降雨量真少，青梅结果拢真细粒，数量嘛真少。未来就算落雨，嘛有落果的情形，农民损失惨重。整体看起来吼，差不多伫这三成到五成这个中间啦吼。问题就是讲吼，这段抗旱也无落雨咧吼，佮若万一啦吼，若落雨落较大咧，佮会分果吼，这是到尾啊时阵吼，农民的叫苦连天啦。若落果了吼，这个情形就无介好啊。那接下来若是再不下雨，我们想它会继续落果，那造成我们农民相当大的损害哈。所以我们公所今天来会勘之后，我们也会向上，往我们的县政府及中央这边来呈报，那希望他们也能重视我们农民的生计，能够来看一下，然后核准那个灾损。国姓乡长柯美玲率领公所农经科人员。前往青梅山区会勘了解状况，争取中央补助经费，希望弥补农民一点仔工钱甲肥料钱，减少损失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